亲爱的主，谢谢你的恩典，让我们今天有这个机会自由的来的听到福音，也能够自由的来的看看我们所信的原委是什么，原因在哪里，我们的根据在哪里。我们更加感谢主的就是让我们的信不光是头脑上的相信而已，也能够在我们亲身的经历的当中也可以体验出来。我们为到这一切献上感恩，求你赐给我们一个愿意聆听的心，也愿意顺服你的心，也知道不光是我们一个人得福，因为我们的信让我们全家，我们周遭的人，认识我们的甚至不认识我们的人，都因为我们的缘故蒙福。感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奉靠主耶稣的名求，阿们。各位弟兄姐妹，这是谁？谁呀？特朗普 Trump 自从在上个月宣告他支持以色列把这个首都迁往耶路撒冷了以后，整个的世界动荡不安。有人已经预测今年平安夜将会是耶路撒冷最不平安的一个时间。 Trump 为什么他这样来的宣告呢？他不光宣告支持以色列迁都到这个耶路撒冷，他甚至说美国也将会把他大使馆迁到耶路撒冷那个地方去。老实讲， Trump 这个决定完全是政治的考虑。这些政治的考虑，第一，因为他的女婿是犹太人；第二，美国好几年前多届的总统都曾经讲过是支持以色列把这个首都设立在耶路撒冷，只不过是因为整个世界的局势的反对，也知道他们继续不断的延后而已。但是 Trump 在他竞选总统的时间曾经提出一个承诺，就是要是他当这个总统的时间，一定会表明公布支持以色列把这个首都迁往耶路撒冷。各位都知道 Trump 的当选主要是得到福音派教会，就是基督教跟天主教的支持。那为什么支持他呢？主要是因为他们不支持另外一个的候选人 Hillary。 为什么不支持他呢？因为他是赞同同性婚姻的。因为这个缘故，在基督徒天主教徒他们做这个决定的时间，就感觉到纵使两个都是烂苹果，他们宁愿选一个没有那么烂的。因为这个缘故就选中了 Trump， 而 Trump 当选了以后，他要完成他诺言曾经应许过的东西，所以因为这个缘故他就要根据他的诺言来的成就他，这是第二个理由。第三个理由，他有他的考虑，而这个考虑是什么呢？这是钱财的考虑。以色列是美国一个非常重要的棋子，要是没有以色列的话，阿拉伯的国家绝对不会向美国买那么多的军备的。那为什么阿拉伯的国家要向美国买那么高级的先进的那些武器呢？主要是为到要对付以色列。那要是以色列不存在在那个地方，整块的地都是阿拉伯人的一个地方的时候，我相信这些伊斯兰国家他们不会向美国购买那么多火箭之类的高科技之类的先进的武器在那个地方来的防卫。为了这个缘故，美国一定要倚重以色列。你们看见过去那么多届的总统，无论联合国如何做决定，他们都是站在以色列那一边的。那这个跟他们整个的传统，就是一个基督教的传统有些的关系。另外一方面，主要是政治与经济的关系。因为这个缘故，今天我们来看到，当 Trump 把这个宣告讲了出来了以后，整个的世界
很多很多，甚至你可以说大部分的国家都不认同，要求他撤回这一个的宣告。那么现在我们就来看看伊斯兰国他们又怎么样呢？老实讲，伊斯兰国他们为什么不赞成以色列迁都到耶路撒冷？主要的原因有好几个。我们现在，我在过去去了三次以色列，为了我自己个人呢，在信主的时间都是因为有好几本的书深深吸引了我，也知道我信了主了以后，我立志一定要到以色列那个地方好好来的考据一下。一本的书就是 Who Moved the Stone， 就是古墓之谜，我不知道各位有多少人看过的 Frank Morrison 的这一本的书，到底谁把这个大石挪开呢？另外一本的书就是 Paul Little 的 No Why You Believe， 还有一本就是 John Stott Basic Christianity， 还有一本呢就是 Evidence That Demands a Verdict， 那个是 George Medal 所写的。这几本的书在我寻到整个过程的当中对我的帮助非常的大，因为这个缘故，我在现在走了以后，我就立志我一定要到那个地方来的去看看那些的遗址，也知道我能更清楚知道圣经所记载的跟实际我看的是不是一致。回教徒反对以色列迁都到耶路撒冷，主要的原因在哪里？那么首先来看看以色列的本身为何他们要赞成迁都到耶路撒冷呢？原来以色列与耶路撒冷是分不开的。你可以这样说，一提到耶路撒冷就是等同你提到以色列一样，因为在旧约的圣经当中，耶路撒冷这个的名字出现643次在希伯来文的圣经的当中。另外一方面，在新约的希腊文有出现了70多次这一个的字。因为这个缘故，当我们留意来的看着整本的圣经的时间，屡次提到以色列都是提到耶路撒冷，但耶路撒冷的本身却是整个的世界多灾多难的一个城市。以色列人在过去的经历当中，整个耶路撒冷曾经被攻击有多少次呢？一共被围攻有100多次。在100多次的被围攻的情形下，他们有44次被攻陷，23次整个城的人被掳走，另外有2次完全的毁灭。就是这个图，各位他看到耶路撒冷城整个的城都是在火的当中，甚至去到一个地步，一块砖头不留在第二块砖头的上面，只剩下一个墙壁，那个就是库墙。这2次完全的被毁，包括公元前586年被大巴比伦，也是当时的尼布格里撒来的去把它毁灭。第二次是主后公元后的70年被罗马帝国来的毁。因为这个缘故，我们看见以色列人在看见这个城的时间，简直就是看到他们的国家。第三个方面，以色列深深的感觉，你给我立国，你为什么不给我一个自由选择我建都在哪里呢？每一个国家都有权选择他要建立他的首都的地方在哪里，唯独整个的世界只有一个国家，全世界的国家都反对他来到搬到耶路撒冷，而耶路撒冷是他们第一个王朝大卫的时代的首都，所罗门时代的首都，任何一个时间一提到以色列的时间都是提到耶路撒冷。因为这个缘故，美国人崇尚的这是一个比较崇尚这个自由的一个国家，他们感觉这是以色列的内政，为什么你不允许他们把它迁都呢？跟着下来，我们看到整个的以色列
也被掳走，君王被掳走，眼睛被挖出来，他们的贵胄最精英的那些的人被掳走，然后去到公元前的586年，巴比伦甚至是把整个的国家年轻 力壮的都把他掳走，唯独那些老弱的才让他们留下来。因为这个缘故，整个的国家实际上是亡国的。我们再来看看，今天整个的旧城区只有一块的墙壁是从来没有被完全拆毁的，这个墙壁是什么墙呢？就是库墙。我们看到这个地方，犹太人在2001年，一少数犹太教的人，他们深深感觉到他们要重建他们的圣殿。因为这个缘故，在2001年，有一般的教士，犹太人，犹太教的教徒，就在他们认为是圣殿的遗址那一个的地方，来了举行一个奉献礼，一个动土礼。他们希望能够尽快把这个圣殿，也是第三圣殿，把它重建起来。很可惜，他们做了这个举动了以后，引起了非常大的一个激动，也令到整个的世界反对的声音非常多，连当时以色列的政府也不敢贸贸然来的去采取这个行动。跟着下来，我们要看阿拉伯的国家为什么要反对以色列迁都到耶路撒冷呢？原来在他们而言，他们也称自己是亚伯拉罕的子孙，他们称自己是亚伯拉罕的子孙，有没有错呢？是没有错的，因为他们是以实玛利的后裔。以实玛利是谁呢？就是亚伯拉罕从这个使女夏甲生出来的这个儿子。第二个方面，耶路撒冷在麦加成为第一圣殿以前，是所有全球的回教徒祷告的时候来的是面向的一个方向。换句话说，在他们的心目中，他们祷告的时候都是向着耶路撒冷的。为什么这样子呢？原来他们多次曾经完全拥有耶路撒冷，包括土耳其的时代，也包括在回教兴起的时间，一段最兴旺的时间，他们都是霸占了整个的地方的。另外方面，他们号称摩坎莫德在公元后620年是在圣殿山登天的，在那个地方升天啊，他们是这样来的传。另外各位都可以看到这个图的本身，你看到什么啊？有个回教制，而这个回教制对他们来讲是叫阿科萨清真制。这一个的制是回教徒伊斯兰的教徒第三圣地，所以除了麦加，除了伊拉克的那个这个是第三所以这个呢也是对他们来讲非常非常重要。还有一个原因，整个的旧城区分成四片，各位看到这四片，左边那一片是基督徒的，左边下面是东正教的一个区，也是今天天主教都说这是天主教分不开的，所以左边是基督教，左下是那个天主教，右上是伊斯兰教，右下是犹太教。一个小小的城市好像一个十字划开分成四片，每一个宗教就占据一片，而这个宗教特别是犹太教与伊斯兰教水火不容。可以各位你可以看得到，这个也是他们这个原因。要是以色列把这个首都迁到耶路撒冷的时候，岂不是我们要被赶走？那这是他们感觉非常不好受的一个原因。另外一个都是各位可以看得到这个分区就是这样分。另外
伊斯兰的国家，他们反对以色列迁都到耶路撒冷，就是因为以前，特别在1946年以前，整块的迦南地都是巴勒斯坦占据的。但是随着后来联合国在第二次大战的以后承认以色列他们的地位，也允许犹太人回到巴勒斯坦这个地方来到立国，因为这个缘故他们就回去了。在回去的时间，他们的地方也不太大，只是5000平方公里的地方，所以你去到第三个你都可以说啊，并不是太大。第二个呢，就是差不多4000-5000平方公里，但去到第三个右边第二个，你就看见他们的地越来越大，但伊斯兰啊，就是巴勒斯坦所拥有的那个地就越来越窄。然后去到最近，就是最右手边那一块，你可以看得出巴勒斯坦人只是维持一个非常小的一块地，绝大部分呢是以色列人占据。因为这个缘故，伊斯兰的教徒他们深深的感觉不忿。要是现在耶路撒冷都给以色列做首都的话，他们就无处可容了。因为这个缘故，他们要反对。《明报》最近就把这个的章例卖了出来，在这个章例的本身，你可以看得出，今天除了以色列，除了美国，没有人公开讲他会支持以色列迁都到耶路撒冷，唯有美国。无论美国用什么的方法，甚至对着所有反对他来的去公布不收回这个以色列迁都到耶路撒冷这个的事情，他恐吓那些的人，你们朝着看，以后我不跟你们做生意了。那虽然他们已经吹到最后一招了，但这一招出来了以后没有什么反应。那是反对他公布以色列要迁都这个决定，要是不撤回的话，他们会反对他。反对的国家继续反对，甚至对美国说，我们现在已经不信任你，你没有权代表我们说话。弟兄姐妹，我们看到这里的时候，你都可能会感觉今天中东的地方越来越开始成为整个世界的焦点。另外方面，来着的你们可以看得见，随着以色列迁都到耶路撒冷，你们一定会看到一样事情，就是他们要重建圣殿。因为根据启示录那个的地方，圣殿是存在的。启示录最后7年的大灾难，圣殿是存在的，现在是没有的。那为什么去到启示录最后7年大灾难有圣殿呢？因为很简单，犹太人要重建圣殿。另外方面，你们也可以看得见，圣殿重建了以后，整个的以色列就被伊斯兰的国家围攻，另外连其他的国家都会一样来得去对付他的。我们觉得非常奇怪，表面看来整个世界的新闻报道都集中在耶路撒冷这个事情上面，但他们的观点与角度都是从政治的角度来的看。今天我要跟各位一起去到圣经，来的看看圣经属灵的角度怎么样来的看这个的事情。耶路撒冷是由两个希伯来文来的组成的，耶路这是从 Yara 那个字来， Y-A-R-A-H， Yara， Yara 这是根基的意思， Shalom 这是平安的意思。换句话说， Jerusalem 耶路撒冷这是平安的根基，和平的根基，或者是和好和谐的根基。弟兄姐妹，圣经非常清楚，耶路撒冷为什么你那么多灾多难呢？因为你们离弃你们的耶和华，你没有听从他的话，
你们在这个城的里面没有平安，是因为你们没有根基啊。各位记得我去到以色列的时候，我曾经去过一个犹太的会堂那个地方，我在这个会堂拿起他们的一卷以赛亚书来的读了一句，然后我跟那个会堂的主持分享了一段我自己个人的见证。我对他们说，犹太人，你们承认耶稣曾经降生在伯利恒，也曾经在你们的历史也好，你们的文献都好，都承认耶稣是有其人其事的，是活生生的活在你们的当中，但你们一直不承认耶稣就是那个弥赛亚，你们现在还在等弥赛亚要降临。我对他们说，你们的弥赛亚已经在2000年前来了，你们不信他，就是因为你们拒绝听神的话。他们说，他们就问我们如何不听神的话。我对他们说，以赛亚书那么清楚，一个婴孩是从童女怀孕的，他名称为以马内利，耶稣生出来他的名字就是以马内利。9章第6节，一婴孩为我们而生，有一子赐给我们，政权必担在他的肩头上，他名称为奇妙的测试，全能的神，永在的父，和平的君。你们却是拒绝他，甚至要把他交给罗马人钉死在十字架的上面。以赛亚书的53章，受苦的仆人，这个无罪的羔羊，是为我们众人的罪死在十字架的上面。但犹太人呢，我对他们说，你们为什么连这些都不相信呢？你们相信的一个先知施洗约翰是你们公认是一个先知来的，但他在约翰福音1章29节非常清楚的宣告，看啊，神的羔羊是除去世人罪孽的，你们为何不相信你们的先知？那个拉比对我说，他们相信以赛亚书53章那个受苦的仆人是以色列。我听完了以后简直难以置信，他们到现在还是相信以色列是受苦的仆人。我就问他们，你们没有罪吗？这个受苦的仆人好像羊羔在剪毛人的手下无声，无论怎么样待他，他一句也不出声的，以色列是吗？别人用石头打你，你用枪来的打他，别人用枪打你，你用机关枪来的打他，别人用机关枪打你，你用飞弹导弹来的去炸别人啊，你们是无声吗？你们有没有流过无辜人的血？我在当时对着这些犹太人，我对他们说，我从一个无神论唯物论进化论的人，我相信主是因为这个历史的事实，你们为何那么硬心不信？你们应该更有资格，比我们这些人更早信主的，你们为何不信？我今天又跟各位来的分享但以理书9章24到27节，来的看看70个期里边记载到2个的圣诞，这2个的圣诞是我们今天极少人看到的。但以理书9章24节，我们一起来的读，为你本国之民和你的圣城已经定了70个期，要止住罪过，除尽罪孽，赎尽罪孽，引进永义，封住异象与预言，并高至圣者。弟兄姐妹啊，到了，我在这个地方特别跟各位分享的就是但以理书的背景。70个期是怎么样来的呢？原来70个期主要是因为1节那个地方跟2节，9章第1节跟2节，我们一起来的读，马代族阿哈水鲁王的儿子大利乌
立为加勒底国的王元年，就是他在位的第一年，我丹以利从书上得知耶和华的话，临到先知耶利米，论耶路撒冷城荒凉的年数70年为满。原来丹以利书70个期的预言的背景，是因为丹以利在当时突然之间，主前的大概500多年，他想到先知耶利米的一个预言。耶利米的预言是怎么样说的呢？耶利米书在大概公元前的600年，他这样来的跟我们说，我们一起读：这全地必然荒凉，令人惊骇，那些国民要服侍巴比伦王70年，70年满了以后，我必刑罚巴比伦王和那国民，并加勒底人之地，因他们的罪孽使那地永远的荒凉，这是耶和华说的。弟兄弟妹，当时的背景就是因为耶利米先知讲了一个背景，神本来在以色列人进到迦南了以后，要求他们每7年就有一年要让那一块地休息的，这个叫安息年。为什么呢？要让地休息，也知道他们种的地就继续不断能够多产。那要是你不让这个地休息的话呢，这个地出产的东西不好的。很可惜，以色列人进到迦南地，他们立国了以后，特别在撒母耳那个时代，整个国家已经统一了，总共有490年的时间，完全忘掉神的命令，他们没有神的命令。490年，一共有多少个安息年呢？7年就一个，所以490年就是70个。所以神非常清楚，透过耶利米对他们说：“你们有70年没有守安息年，因为这个缘故，我要讨回那70年。预言你们一定要被掳到巴比伦，有70年的时间，但70年后你们就要回国。”那这个是当时的一个背景。现在我们就来看看到底怎么样来的计算呢？一起来到看看70个期是怎么样计算，那个起是何时来的开始。我们一起来的看尼希米记2章1节，一起来。亚塔薛士王20年尼撒月，在王面前摆酒，我拿起酒来奉给王，我素来在王面前是没有愁容。尼希米在王的面前有愁容，为什么呢？主要是因为看见耶路撒冷荒凉，所有的城拆掉，他们祖宗的坟墓没有人理，随时外族的人入侵。因为这个缘故，他的心很受感动。特别在那个时间，70个期差不多过了，在那个时间他就祷告。在那个时间，亚达薛士王20年，也就是主前的444年，离散月，离散月指日没有说，所以因为这个缘故，我们从第一日开始，就是3月5日，就是离散月的一日，去到离散月的30日，这最后一天呢，就是4月4日。所以我们看见这个谕令重建耶路撒冷呢，是主前444年。3月5日到4月4日期间来到发生的。我们跟着下来，70个期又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因为犹太人亡国70年，被掳70年，第二个方面，他们实际有70年没有守安息年，而他们被掳也是70年。因为这个缘故，这个应该跟年有关系，跟年有关系。但另外方面，不光是因为跟那个年有关系，还有其他的原因，我们都可以看得出啊。但以理书9章27，一期之半，跟这个但以理书的7章25节、12章7节，跟启示录12章14节等等，都讲得非常清楚。
你们提到的一载、二载、半载，就是三年半，就是42个月，也就是1260日，1260日。因为这个缘故，我们清楚地知道，当时的计算，70个7，就是70个7年的意思，啊，很清楚。那这些的经文，时间的关系，我不会详细跟你们读了。第三个问题，受膏者被剪除，当然受膏者的被剪除一定已经包含着受膏者就是要来临了，但是圣经没有说受膏者什么时候降生，那个是主前500多年的预言，但以理没有清楚说这个受膏者何时降生，但他却是非常清楚地说受膏者何时被剪除。我们一起来看看，从主前444年3月5日，过了69个7年，这是等于过了多久呢？这是过了173880日。你们有电脑有手机，算一算很容易算的，69×7×360日，你就得出这个数。你把这个数减一减，你就发现从主前444年经过173880日，其实就是主后33年。那我们就从主后33年来看看耶稣基督被钉的时间是什么时候呢？原来是4月30日。因为这个缘故，我们就非常清楚了，既然耶稣是主后33年4月3日来的被钉，那么这个出灵的时间就是主前444年3月8号。我们再来看看第四个方面，69个7与最后一个七是否有关呢？圣经说7个7和62个7，这个和这个字就是连在一起的意思，和在希伯来文就是连在一起，但是他并没有说69个7和7，第70个7，他没有个和字，所以第70个7跟69个7中间没有一个和的，是没有连在一起的，这个是第一个我们要考虑的。第二个方面，最后一个七，按照主在耶稣主耶稣在马太福音24章15节所说的，应该是7年大灾难发生的事情，那个就是世界的末日与主再来有什么预兆呢？然后耶稣就在马太福音24章15节就说到，但以理书这个预言你们读的人需要会意，非常清楚。换句话说，马太福音那个最后的大灾难是跟但以理书最后一个期息息相关的。第四个方面，但以理书9章25到26节说受膏者是在69和7之后被剪除，但并没有说他是在最后一个期之内被剪除，有没有看到两者是不一样的？既然如此，所以我们的决定69个7与70个7中间有个间距，这个间距是什么时候，是什么东西呢？就是教会的时期。教会的时期有多久圣经没有说，但有一样的事情我们知道非常清楚的，就是主耶稣的的确确是过了69个7了以后被钉十字架被剪除，这个是我们非常清楚的。然后跟着下来第一个圣诞，我们就看得见原来在69个7结束前这个圣诞就要发生。那跟着下来我们再来的看看，不光是基督第一次来的时间圣经有预言，我们再来的看看第二次的来临又怎么样呢？我们一起来的读读26节到27节，一起来。
过了62个期，那受膏者必被剪除，一无所有，必有一王的名来和圣所，至圣至终必无洪水冲没，必有征战，一直到底。荒凉的事已经定了，一期之内他必叫许多人期间建立盟约，一期之半他必使祭祀与贡献止息，那行毁坏可憎的如飞而来，并且有愤怒倾在那行毁坏的身上，直到所定的定期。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一段的圣经告诉我们，在最后一个期一定有一个王要来到这个地上，这个王要来到这个地上，在最后七年大灾难中间的时间，他毁约，最后一期他跟人坚定盟约，换句话说，在最后一个期早期的时间，好像整个的世界有一点有一段好像和平的样子，和谐的一个样子，但去了3年半了以后，这个王反悔，当他反悔了以后就毁约，毁约了以后令到犹太人在他们的圣殿不能够继续来的献祭，不能够继续来的去献祭跟贡献，换句话说，这个王要来到这个地上，要把犹太人他们的宗教信仰完全的压制，把这些的宗教压制，主要的原因在哪里呢？帖撒罗尼迦后书的2章，就是因为他要在圣殿自称为神，要众人来的去敬拜他。这个王到底是谁呢？这个王到底是谁呢？我从但以理书11章那个地方跟各位稍微分享一下这个最后的世界大战。11章36节，王必任意而为，有没有看到？至高至大，一起读，超过所有的神，又用奇异的话攻击万神的神，他必行事亨通，直到主的愤怒完毕，直到所定的事必然成就。弟兄姐妹们，我们看见这个王自称为神，甚至要高过所有的神，要众人来的拜他。我们来看看最后一场的世界大战，就是这个王，就是这个王，他要令到全世界的人降服于他。我们现在就来了看看到底这个王是谁呢？我们最好就问这个王不是谁，可不可以啊？那我问你，你用东西南北加上以色列，你回应我，他不是谁，可不可以？首先第一，一起读40节，一起来，到末了南方王要与他交战，够了，他一定不是谁，他一定不是南方王，同不同意？因为南方王要与他交战嘛。跟着第二继续下去，北方王必用战车马兵和许多的战船势如暴风攻击他，也必进入列国如洪水泛滥。第二，他一定不是谁，他也一定不是北方王，原因在那里，因为北方王也要攻击他，有没有看到？一定不是北方王。第三，41节，一起来，又必进入了荣美之地，够了，荣美之地是哪里？就是以色列，就是耶路撒冷，就是西安，要进到荣美之地，所以他一定不是谁，一定不是以色列，因为他要进去的，以色列是在那个地方住的，他是居民，永久居民，所以这个不是永久居民，他要进去的，所以他一定不是以色列。跟着下来44节，一起来，从东方和北方必有消息扰乱他，他就大发烈怒出去，要将多人杀灭尽尽。第四，他也不是谁，东方王，他不是南方王，他不是北方王，他不是以色列，他
他也不是东方王，那么他是谁？弟兄姐妹啊，你们要留意每天新闻的报道，随着现在欧洲与美国越走越远，你们要留意，这个本来四分五裂的欧洲，自从1990年开始，马城条约让他们连在一起。再过5年的时间，他们就开始提出各样不同的合作。去到2000年的时间，货币已经一体化了，欧罗已经流通了。跟着下来，再过几年，议会一体化。去年开始，随着美国，这是美国总统大选了以后，他们已经提出美国不可靠，我们需要自强，我们需要建立我们的联合部队、联合的军队，我们要强化我们的高科技武器。今天的欧洲已经不再听美国的话了。我跟你讲，你们要留意了，欧洲也就是当时整个罗马帝国的版图的中心地，你要看到这块地将会强化，军事、经济各方面越来越强大。跟着下来，你要知道，一个人一强大了以后，跟着下来就以为了不起。人越有，就越以为自己了不起。但是，我们感谢主，主非常清楚，来到讲道，到世界末日和他再来的日子以前，必有但以理书9:24-27有应验的。另外方面，我们就看见7年大灾难过后，敌基督一定会被主打败。启示录19:11-21非常清楚告诉我们，耶稣基督要再来做王，打败敌基督，把他扔在这个火湖里，消灭撒旦，然后跟着下来建立千禧年的国度。整个的走势就是这样子，有看到这个吗？70个7的开始是亚达谢世王20年尼散月4日，69个7的结束就是耶稣被钉，主后33年4月3日。跟着下来就是教会时期，我们不知道经过多久，圣经没有讲，但最后一个七开始的时间，敌基督就会出来。首先跟列国坚定这个盟约，整个世界就好像有太平一样，但是一期之半他将毁约了以后，我们就看得见教会应该在这个合适之前被提，整个教会的时期会过去了。跟着下来去到的就是千禧年，耶稣要做王，来到做王了以后，整个的耶路撒冷，整个世界才有太平的日子。我最近跟一位弟兄分享的时候，我听到一个非常令人感动的一个见证。有人去了一个教会，希望他们把主席的像挂在教会，一个长老就出来对他们说，这是教会，为什么我们要把主席这个像挂在教会呢？是主席要求的吗？是法律要求的吗？为什么？我从来没有听过，
人大做了这个决定，要求所有的教会都要挂主席的像呢？那个人对他说，因为我们有今天，就是因为有共产党，我们有今天，就是因为有主席在领导共产党。耶稣没有养你，是我们养你。所以要是你们信仰没有党，你们也活不下去。那个弟兄就问他，同志，党的钱哪里来的？国家的钱哪里来的？难道不是百姓他们的税而来吗？所以因为这个缘故，我们能够很清楚地说，你有份，我有份，每个人都有份，我们应该听主席的话，党是为人民服务的，凡是百姓认为好的东西，党都会留意去做，忠心去做，你应该听主席的话。另外一方面，你问耶稣有养我们吗？老实讲，要是我们今天不工作，党也不会养我们。我们工作，所以我们就能够赚取我们的生活。那耶稣有没有养我们呢？他说，同志，我以前是做生意的，我赚过很多钱，但是后来因为生意的缘故，忙碌的缘故，我们的婚姻出现了问题，我的太太吵着要跟我离婚。第二，过了不久我患上了癌症，就在患癌症那一段的时间，有些基督徒向我传福音，当我跟他们查了一段的圣经，我深深感觉到他们的关心，他们的爱，特别他们对我太太的照顾，劝我们彼此的来的放下过去的成见，彼此的认罪，我们做了。我的癌症开始了以后，医生对我说，我可能过不了农历年，在当时而言应该只有两个月，他说他的身体应该过不了两个月，但是这位长老对他说，同志，我已经活了十年，不是两个月，是十年。我信了主了以后才看见，原来信了耶稣里面就有平安，里面就有喜乐，喜乐的心乃是良药，忧伤的灵使骨枯干。我感谢主，他说他医治了我的心灵，医治了我的婚姻，现在连癌症都医治了我。要是耶稣不赐给我们这个喜乐的心，不赐给我们健康的身体，不赐给我们有能力，我们从何可以谋生呢？我们从何可以生活下去？所以他对他说，同志，我都劝你相信耶稣，信耶稣吧。这个长老没有说那个人的回应怎么样，但他不再说什么东西就走了。但是我为到这个弟兄非常感恩。弟兄姐妹们，你们现在是一个自由的地方，我们都比较容易，但去到他们那个地方，常常有各种不同的压力压过来。但弟兄们他们有非常好的智慧，晓得如何去回应这些的管理。我今天也愿意在这个地方跟各位说，耶路撒冷到什么时候真正有平安？真正的平安是和平之君来到这个地上做王的时候，那个才是真真正正的平安。今天耶路撒冷的四区，伊斯兰教
犹太教，争个你死我活，互不相让。但奇怪的，基督徒区跟这个天主徒区，他们却是劝和的和事佬，常常希望他们彼此放下来，彼此的和好。我们今天信的主的人，我们都知道我们有一个使命，就是做和好的使者，把我们的仇恨放下，把我们的不接纳放下，把我们的偏见放下，专心来的去把人带到耶稣基督那里，享受他的爱。我也愿意今天每一个的人，你都领受到这一份的爱。我们低头做一个祷告。在我们祷告的时候，我想问，在座中有多少人你已经是非常清楚信了耶稣基督的，好不好？就在你的座位起来，你站起来，很清楚信了耶稣的，已经有和平之君耶稣基督在你的心中做了你的王的，你就可以站起来。你站起来啊，信了耶稣的你都可以站起来。好，你们现在要去看看隔壁有没有一些还没有站起来的，你用爱心温柔的心邀请他好吗？你愿不愿接受这个和平之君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呢？你愿不愿意接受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呢？你就邀请他起来啊！要是你看到旁边的有人起来的话，你举手告诉我好不好？有没有？有，看见，感谢主。有，有，我看见。还有呢？还有没有？看见，看见。还有没有？还有多少人你邀请他，他愿意起来的，你就举手告诉我，我为了他们感恩啊！所以我们一起用掌声来的欢迎刚刚来的去接受这位主的弟兄姐妹，献上感恩。我现在就做一个祷告，也为了这一班觉知的朋友祷告。我讲一句，你们讲一句，开声来的接受这位主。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你就是和平之君，你为了爱我们的缘故被钉死在十字架的上面，以无罪的来到代替我的罪而死。我承认我是无力自救的罪人，但我相信你是全能的救主。我打开我的心，请主耶稣进到我的心里，做我唯一的救主，让我享受从你而来的永生。感谢祷告，奉靠主耶稣的名求，阿们。